咱就说挺好的这个小汽车，就这动静还没俺家4轮子好听呢，也不知道究竟咋整的。朋友们，我就问问，有谁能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？面对这个棘手的问题，今天这个汽修小哥也有点迷糊，就这个车也不知道该从何处下手。凭以往的经验，望闻问切那是不管用了，那就啥也别说了，干脆动手就拆吧，七了咔吧的都给它拆完了，慢慢检查呗。从外观来看，这个车弄的倒是挺干净，估计这是事先洗了车了呗。这哥们拿过来扳手，七了咔吧就是一顿拧，不管他脑袋屁股就开始拆呀。这是先把放油螺丝拧开，这是放机油呢。但是这个机油流速看这样不咋地，是不是机油也缺了？弄完之后，这又开始拆传动。咱就说老孙一直以来净骨头破车了，难得一见，今天这小哥要拆一个还能着还能走的车，最起码它是一个新的。此时咱们看这款车的发动机舱，那真是堆得满满的。这哥们手拿着这个水泵钳子，嘎噔嘎噔的又是一顿拧，他想把这个各个的管路啊管接啊都给它拧开。说实在的，干啥得用啥工具，拆这个东西还真就得多功能的这个水泵钳子，到处揪一下，到处拧一下，七了咔吧的把这管子都给它摘掉了。回手这哥们就把水箱拽走了。这是着手要拆这个发动机呀。首先这个车这个发动机结构也挺复杂的，这上面这么多管子都干啥玩意儿的？就这乱马樱花这把架势，让老孙一看两眼都一发黑。就这么复杂，你可别想膀胱一扫，定眼一瞧，你就把问题解决了。你要看不好，弄出一点偏差来，就这个发动机也修不着火。至少人家来之前是开着来的，你要修好了之后给人拖着走，那你就毛病大了。但是来说这小哥那是不慌不忙，你看人家手嘎哒嘎哒咣叽把这发电机拽掉，然后人家有条不紊的接着继续拆。不过拆归拆，这个活属实是挺麻烦。这哥们那是闪展腾挪，不一会儿功夫来个大揭盖，把上面这些配气的什么配电的配油的，你爱配啥配啥吧，赶紧拿走。随后这哥们抓起了2个进气口的垫子，在他认为吧，这2个垫应该有点问题，多少有点漏气的迹象。究竟是不是这个问题，老孙呢也是爆蒙一顿瞎猜。反正我认为不是这么简简单单这点小问题就出现了一个严重的故障。眼前映入咱们眼帘的是啥呢？是一个水平对置的4缸发动机。啥是水平对置呢？就是这个发动机扁平着左边有2个缸，右边有2个缸，就像拉大锯似的，你推我一下子，我拽你一下子，就这个发动机咕吱咕吱就来回推来回拽。咱就说最早的甲壳虫那个小汽车就是水平对置的风冷发动机。这种发动机有一个好处就是节省地方，有一个缺点就是就这玩意儿它不好叭叭。你要弄个直列6缸的直列4缸的 V8 的，最起码常见常叭叭，你这玩意你说整的这玩意儿没见过几回，你这不给老孙上眼药呢吗？不过来说这个维修小哥他手不生啊，那家伙不一会儿就把这个发动机给他拽出来了。眼前来说七了咔吧的就开始拆这个离合器。就这个车来说，咱们看外表这个灰尘还有油污这个状态，应该来说车主保养的不错。但是至于为啥出现这种毛病，那还得一步一步拆解了才知道。这哥们儿又简单的一顿操作，把这个发动机稳到这个架子上。别看这是一个水平对置的发动机，趋于扁平，但是该有的东西都有。这小哥首先拆这个发动机的这个增压器。至于这个车多大马力的，老三也没仔细瞧，反正一直以来我叭叭的是热闹，从来不叭叭数据。朋友们有没有谁知道这玩意儿是多大排量的？如果用脚猛蹬它2下子能爆发出多少匹马力？随着这小哥把这正时罩盖子往下一抠，一看这里边这乱糟的，这真是大轮套小轮，小轮套大轮，这家伙轮轮相扣。从这个发动机的崭新程度还有这个正时皮带来观察，这属于未老先衰型的故障啊，指不定是哪个小零件影响了全身的布局。不过来说这小哥办事那是未雨绸缪，活没干咋地呢，工具整一摞子。你看这家伙各种工具，看样子就这玩意儿还属于专业工具呢。就这个发动机一面2个缸，
从外观看，进排气都是单独的一组凸轮轴，这叫专业工具用上之后，拆的手速也比较快，嘁了咔吧的就把这个凸轮轴的这个正时轮子全都给它摘掉了，然后又对着这个气门罩盖就是一顿秃噜。这小电动工具为它效了不少力。咱就说发动机隔路子设计这个东西它也复杂，这儿一个油管，那儿一个油道，乱七八糟的，让咱这膀胱那是应接不暇。这儿扫一眼没看明白呢，突然那儿又出现了新篇章。就这个正时盖周开，咱们也看了，这个车没有摇臂，它就是两根凸轮轴，应该属于对着气门直接做工的那一种。这小哥顺手把这凸轮轴拆掉，咱就看这个配件的材质那是相当不错，没有一点的磨损。此时这小哥见状也别无选择，也不知道这个问题究竟出在哪儿，嘁了咔吧对另一侧的缸盖螺丝开始拆解，然后就奋力一拉，咔吧一下子缸盖打开了。在缸盖打开那一刻，这小哥突然一愣，也不知道是发现了什么。忙碌之余一看地上的一堆散件，拆了半天了也没弄出个子五毛有了，这个工作还得继续延伸。咱们闲言少叙，就这小哥此时也急眼了，嘁了咔吧的不一会儿功夫，散件咱就不看了，油底壳也周开了，很明显的意图那是直勾勾的奔向曲轴了呗。把曲轴要都拆出来，那这个发动机就算拆散了。拆开曲轴箱这一刻，这哥们把重心用在这个连杆上了，他上下拉拽，左右摇晃，看这个连杆有没有亮。他认为这个发动机的动静来源就是这个连杆不好，叽里呱啦叽里呱啦的，因为这个连杆有亮了，它才有动静啊。初步确认应该是轴瓦有问题了，随后又是一顿小输出，把这个瓦盖子给它抠开。至于这个故障出点是不是这个轴瓦的问题，咱们明天继续更新，看看这哥们如何查找故障，如何维修装配水平对置发动机。记住了，我叫酸不溜，每天分享有趣的汽车故事。